是一个农田灌溉的沟渠，但因为水不会太深，因而变成了当地居民玩水的好地方了。小朋友们把这里当成一个滑水道，带着游泳圈玩起了飘飘乐。但岸上呢，还是设有小心漩涡的警告标志，提醒大家要注意安全。轮胎当泳圈，水圳当滑水道，呼朋引伴来玩乐。炎炎夏日玩水消暑，真的是超享受。这里以前是一条农田灌溉沟渠，而现在变成当地居民玩乐的地方。很多小朋友会拿着这个轮胎，沿着水往下流，玩起水上飘飘乐。有人直接四脚朝天躺在轮胎上任意漂流，有三五好友共用一个泳圈飘过穿水桥，玩得不亦乐乎。好玩，你们每天都来玩？很有缘，坐在这上面。可以放轻松。这条水圳位在高雄美浓，因为水不会太深，是当地居民的消暑圣地，也是只有内行玩家才知道的私房景点。还是设有警告标志，因为这里通常都不会有救生员在两旁巡逻，碰上下雨天水还会越来越湍急，提醒民众来游玩一定要提高警觉。看到